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达呼。今天呢，又到了我们 cosplay 的系列了。那今天的主题呢，是我们的甘露寺蜜梨炼柱。那炼柱的妆容呢，我自己归为了4大重点。第一点呢，就是要有白皙清透的底妆；第二点呢，就是眼睛跟眉毛之间的深邃的骨骼感；第3点呢，就是浓密又纤长的上睫毛与下睫毛；第4点呢，就是关于炼柱它的超级特色，就是它眼下的2颗痣。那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 cosplay， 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吧。开始化妆前呢，还是要先来跟大家报告一下今天的隐形眼镜。今天的隐形眼镜其实跟上一次 cos 安妮亚的是同一款隐形眼镜。然后我要炫一下我的发带，你们看我的发带是一支柱的，这个是 First02 他们跟鬼灭之刃联名的时候出的发带，这个我真的觉得超可爱，但是它会一直掉毛。因为上一次 cosplay 的影片下面有观众留言跟我说，戴隐形眼镜美瞳这件事情是可以习惯的，然后我就还蛮开心，因为就感觉看到一丝希望。因为其实我之后会很想要 cos 那种可能红色眼睛的角色，然后我一直很担心说，自己如果没有办法适应这种变色片要怎么办？但我今天戴，虽然刚戴上去的时候有一点点刺刺的，但是现在完全习惯，然后眼睛好像就跟平常戴日抛的感觉一模一样，我就超开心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化妆吧。每次开始化妆之前都一定要先跟大家聊一下天。那在画底妆之前呢，我想要用这一款 ZA 的美白隔离霜。那我这个是紫色的，因为如果你觉得你的肤色比较蜡黄的话，你就可以用在底妆之前，或者是你要单擦它，然后制造一个伪素颜也是可以。你们看这样子肤色就变白蛮多的，然后脖子的话我也想要上一点。上完隔离霜之后呢，我们要遮瑕，因为今天要打造一个比较清透、白皙的底妆。我要用 JX 的这个3色遮瑕，这个遮瑕度比较高。稍微遮个1层之后，我们要来上底妆。那今天的底妆要用 Ponyfit 的这一款气垫。这款气垫之前有拍过它的详细的介绍，所以今天就快速带过。那底妆完成之后呢，因为我黑眼圈还是有一点明显，所以我要再来用遮瑕。我要用 Himi 的这个01号。再来呢，我要用 Catrice 的这一款水润遮瑕膏，然后我的色号是005。这样子就有一个白皙透亮的底妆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进入到眉毛的部分。但其实之前有说过，眉毛的颜色的话是跟头发是一致的。但是炼柱它很特别的地方就是在于，它的头发是绿色粉色，但是它的眉毛是一个咖啡色，还蛮偏黑的，所以这个是我觉得它很特别的地方。我一样出动染眉膏，那这个是 Kate 的3D 染眉膏，那我的色号呢是 BR2。你们看一下两边眉毛的对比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画眼影。今天眼影盘我要用 Sweet Talk 的这一盘，这是那是什么 ？ColourPop 的 Sweet Talk。我要先用这个颜色，因为炼柱它的眉毛跟眼睛的那个骨骼感，它的深邃度其实是很深的，所以今天画眼影的话，我们尽量都要晕的比一般画那种日常妆还要再开一点。再来我要沾这个颜色，其实今天的眼妆我们会画的夸张一点，因为等一下还要戴假睫毛，就是练住它的眼睛真的很深邃，然后它的睫毛又很浓密。你看，但是不要怕，我们就是要那么浓，然后一样往上晕染。范围差不多就跟刚刚的打底色一样。我们看一下2只眼睛的差别，我们差不多就是要让这边的眼皮感觉很深邃，然后这边有一点往内凹。下眼皮的部分其实你也可以晕到下面一点点，因为我们的下眼皮也要贴假睫毛，很夸张吧？但是我们就是要那么夸张。然后再来呢，我要沾这个咖啡色，然后我们要画在靠近大概就是双眼皮的折线内，这边稍微再加深一点点。
像这样，然后这边的眼睛就会比这边再更深邃一点。眼妆的部分呢，我们大概完成了40%，我想要现在修容，然后等一下再继续完成眼妆的部分。那修容的话，我要用培丽培拉的这一块3色修容，那我的色号是1号。修容的话，重点在这个位置，你这2个位置一定要让它有凹进去的感觉。鼻子修好之后来修脸部，其实我觉得 cosplay 对我最大的困难点就是在于我的脸实在是太多肉了。然后你们知道，就是那些动漫人物的角色，他们的脸就是都很尖。然后每次就是练习化妆容之后，就会觉得好想去打个肉毒什么的，就觉得自己的脸真的太圆了。再来呢，我们来上腮红，我要用这一颗，那它是5号色。那我们的位置呢，要上在眼下这个区块，然后界限感不用太重，眼下这边都可以扫到，但是不要超过鼻子以下哦，就是这一块就好了。这样就虽然有颜色，但是它的颜色色块感不会很重。唇膏的话，我要擦 OPPO 的这一支唇釉，然后色号是 B101，它其实是一个很清透的蜜桃粉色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回到眼妆的部分，我要先来画眼线。那眼线的话呢，我要用 Lily by Red 的这一支黑色眼线一笔，然后这一支我自己觉得它还蛮好画的，但是画眼线的时候我就没有办法跟大家讲话。那眼线的部分呢，其实不用太出去，就是平平的，稍微出来一点点就好了。哎呦，你们看呐、好烦哦！一边眼线画好了，那眼柱的眼线呢，大概就到这边就好了。然后稍微不用太细，稍微粗1咪咪。然后我觉得画眼线，就是这种 cosplay 眼线很重要的是，大家可能都会想要把它画的宽一点点、粗一点，但其实不要填满到你的双眼皮的折线内，不然这样子你的眼睛会看起来很小。因为你的双眼皮被你填满了，所以眼睛会看起来变小。我觉得最好的距离就是大概像这样吧。因为画日常妆的时候，我们画这种眼线不是都会翻开，然后画里面嘛？但其实这样子画是为了就是拍照啊、录影的时候会让你的眼睛看起来更放大，所以才会画的比较外面。但是画比较外面也不要画到双眼皮的折线内。这个是我自己是画下来的一点心得。然后，如果你画眼线的时候，你的手会一直抖的话，你的手肘可以靠在桌子上，这样子会比较好画。然后眼睛千万不要乱动，不然会像跟我刚刚一样。我们的上眼线已经画好了，然后也要画一点下眼线，因为等一下我们粘假睫毛的位置要粘在这边。像这样，大家可能会觉得看起来很怪，但其实等一下下睫毛贴上去就不会很奇怪了。那上面的假睫毛呢，我是用这个是千提的尖尾137。那如果大家有看练柱它的睫毛，其实它的睫毛是很浓密，然后它是有一撮一撮比较长的效果，所以我就特别去台北车站选了这一款。粘上去的时候，我会先稍微比对一下，看哪一边的粘的效果会比较好。这样就粘上去了，没有啦，这个是因为有残胶。等一下我们还是要再用一个胶去粘它。大家卸睫毛的时候一定要记得，一定要先敷眼唇卸妆液，不要直接这样扯下来，因为这样子的话你的眼皮会变松。我们要先把睫毛夹翘一点，然后稍微刷一下眼睫毛。这个是1028的睫毛膏，就是淡淡的刷一层就好。那我用的胶呢是这个 DUP 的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它的胶，然后大概等它半干的时候再贴上去，那个效果是最黏的。这个就是贴上去的效果。然后你们看眨眼的时候会看到一些白白的地方，我会一样用刚刚的眼线一笔，然后再把它涂黑一点，像这样，然后白白的情况就会好很多。那这个假睫毛它贴起来的效果就是一撮一撮的感觉，我觉得就蛮符合练柱的眼睫毛
那我来贴下睫毛给你们看，不然这样子看久了真的蛮怪的。那我用的下睫毛是这个是 Uni 的睫毛，那它是单搓的，然后我会用的就是这个是9mm的，因为我觉得10、11贴在下睫毛的话会有点太长，所以我就是用9mm的，然后我会自己再剪一下。我觉得这种有弯曲的假睫毛夹，我觉得这个好难用哦。如果大家觉得这个很难用的话，可以用这个就是那种夹粉刺的镊子，我觉得这个夹那种很细的睫毛还蛮适合的。下睫毛贴的方式，其实我是2段中间我有让它稍微交叠一点，所以才有这种比较一束一束的感觉。拿出像这样子的眼线刷，沾刚刚的这个加深色。我决定呢，我想要再粘一撮下睫毛，所以我要把下眼线稍微再往前一点。我觉得这样子练住眼睛的感觉就有一点点出来了。耶！终于，我们来点它的痣喽。拿出跟刚刚一样的眼线笔。好了，妆容完。你们看我这个痣啊，好烦哦！我要把它遮起来，不知道遮不遮得起来。我只能遮成这样了。好了，这样也还行吧。还是我直接去点痣，不然你们看。练住这边2颗痣，然后我自己这边1颗痣，感觉超怪的。好，我要去戴个假发，然后换个衣服，待会见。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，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甘露寺蜜梨我们的练柱。那如果大家有任何问题的话呢，也都可以在下面留言问我，也欢迎来追踪我的 IG， 也要记得帮我按一下订阅，然后按一个喜欢。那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